那在下一首歌曲开始之前，我们这边先宣导一下，车号 BNR1796的车主，麻烦帮我们移一下车，车子现在挡到别人出入了。那接下来我们就回到我们今晚的表演，接下来要演奏的是家喻户晓的圣母颂，它是由法国作曲家古诺改编自音乐之父巴哈的钢琴平均律的第1号前奏曲的旋律。古诺在这优美的分解和弦上加上虔诚真诚的祈祷文，每次听到这首歌就会感受到那份温柔又真诚的情感，也让人不禁想到母亲的伟大，难怪100多年来仍然能感动无数人的心。